人啊。你的表现没有到此为止。这样子，这是那个换到一个，哦呦，这么准啊！他复活了，起来了。我不喜欢对面麦卡利受挫的感觉。还有一个自备 AD，是。这一招我可是跟你学。我打，这一波我打。还剩60秒。拖一下，你们不要因为机器。小心后面。救人！没事，我好拉。然后帮不到你哦。没事，我等下我绕过去找你。只背这边哦。海基里这边有，海基里在我前面，绕旁边，绕旁边。他进了，好了。到此为止。帮你，你不进了，小心。你站在下面，救人。你看，又没盾了。是。草根太晚安了。销售也好强哦！哇哦，亏3个。销售好强哦，真的好强哦，好鸡巴强哦，这个人。美尼。好爽啊！一直在蹭沙梗跟焦兔的分，还有聂宝。反正刚刚那一队很怕星星呢，每次出星星他们就乱了。好像打这种野团出星星很好他背后他都不知道补是断补了。我们5排，他们不会是5排吗？不会，不一定，随机的。难怪，那个补时就没办法跟上那个，会被你切后排。我是顺分的，我真的是顺分的。可是原始我不会玩我在蹭他们，我们在蹭他们的狗分哦，好爽哈！焦兔真的很准他那个卡西里